金管会无视国际潮流，独排众议，他们不愿意开放电子商务第三方支付的储值业务。昨天行政院还为此主持了协调会，不过是再度空转，结论还是一无所获，引发了 PC Home 的董事长詹宏志实在火大炮轰，他说干脆废掉金管会算了。他说这个第三方支付在国际上其实已经实行了15年嘞，所以他大骂要一个阻碍社会进步的金管会干什么呢？詹宏志认为我们的金管会根本还是活在石器时代。上网买东西付款，不管是欧美的 PayPal 还是中国大陆的支付宝，第三方支付在国外已经是明星产业，然而来到台湾仿佛回到了原始时代，金管会咬死不放心。金管会对要求非金融业者不能提供储值这样的服务，我觉得这个方式是太保守，也太昧于这个世界的这个发展的。痛批台湾金管会的视野跟勇气简直比不上非洲政府。从1998年美国 eBay 开始采用 PayPal 作为网络第三方支付，15年下来，总交易金额高达1450亿美金，相当于新台币4兆元。而中国大陆也看到了这块商机，2004年支付宝出现，9年下来，日交易额的最大量就超过200亿人民币。反观台湾，从2008年詹宏志看到这块大饼开始申请，金管会置之不理，频频卡关，甚至一直到今年金管会才说正要开始研究欺诈网络业者。但是台湾的政府这十几年来在这一个项目上，它的顽固固执其实是相当的令人惊讶。经济部就非常的积极想推动那但是呢，这个金管会银行局那边不管有任何的提案到那边去，就是断语而归。为了突破第三方支付的困境，包含经建会主委管中敏、政务委员张善政跟薛琦三巨头频频找金管会沟通，偏偏金管会咬紧旧法不肯过关。台湾已经落后美国 PayPal 15年，落后中国支付宝9年，却因为金管会，如今还要一直落后下去吗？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